手术善其事。那角膜就是我们眼睛的最外层哈，那它当然最外层是有泪水。那一般角膜眼睛如果太干燥的话，角膜就容易受伤啊。那角膜会受伤的话，因为我们有眼皮的保护，所以我们眨眼睛其实是对角膜是一个保护的作用啊。那如果说是有外伤哈，那或者是有异物跑到眼睛里面了，那或者是有感染啊哈，那另外就是说光伤害，譬如说紫外线哈，还有一些电焊的工作者好，那因为会戴一个保护的罩子看，那如果在工作的时候忘记了，然后或者是说旁边的人在看他的在电焊这个工作，那就会造成的光伤害。另外就是化学伤也会，譬如说被酸啊碱啊泼到，好，那或者是最近常常有的那个辣椒水喷到眼睛也会让角膜受伤，因为隐形眼镜刚好戴在上面哈，如果戴太久的，那造成眼睛干燥，或者是说直接的机械性的磨伤也会。好啊，如果眼睛有沙子啊、灰尘跑进去，那我们又揉眼睛，那就会让那个沙粒刮伤眼角膜。角膜受伤以后，第一个就是很痛啊，因为角膜神经是我们全身里面最精密、最密集的、最敏感的神经哈，所以它一进去一定很痛，那就会畏光跟流泪，那眼睛会红。好，那张不开。那因为角膜是透明的，那如果说角膜上皮层受损的话，就是很痛。那如果侵犯到中层角膜的基质的时候，那它角膜就会溶解，好，角膜就会溃疡。那溃疡的时候好了之后，它其实会在上面长一个疤。那你那个疤的话，虽然伤口愈合了，可是那个疤会影响到视力。它如果说是受伤的地方在中间的话，就会影响到视力，会看不清楚。就是说，看我们角膜受伤的程度是在表皮，那只有上皮层呢，还是说已经有到中间的基质层，那或者是整个穿透，或者是受伤的是内皮层，那它的影响的程度会不一样，那表现的状况也会不同。如果说是只有上皮层受伤的话，那我们看看它的原因是什么，是感染还是外伤？好，那我们又把原因给它去除掉。那如果说是只有表皮受伤的话，它自我会修复。我们只要控制它的感染，然后润滑它，让它自我修复，那它上皮层长好的时候可以完全恢复的。当然，如果伤到中层的时候，因为它的修复作用是一些角膜的细胞的增生，然后会产生纤维化。那如果说是挡在中间，我刚刚提到过，长在中间的话，它就会造成的视力受损，那它的恢复就会比较困难。那如果上皮层损伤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隐形眼镜，治疗性隐形眼镜把它覆盖，让在控制的感染状况之下，让它自己长好，长好就好了。那如果说它长不好的话，那我们可能会有其他的工具，譬如说人工泪水哈，人工泪水，那主要是人工泪水润滑，让它可以长。隐形眼镜戴上去之后，再加上人工泪水。那如果伤口还是长不好，那我们可能需要有时候会用血清来治疗。那再长不好的话，我们可能会用一些羊膜移植来覆盖，然后促进它的上皮的生长。那会请病人多吃一些维他命 C， 好，营养让它能够让角膜可以长快一点。它跟一般隐形眼镜是长得一样哈，不过就是它的透氧率比较高。那因为我们要让它戴着睡觉，所以它透氧率一定要高。可能我们就会戴个几天，看上皮恢复的情况如何，然后也许就是会替换。好，就是可能我们戴1个礼拜，可能要换一下。那个治疗性隐形眼镜是用没有度数的眼镜，需要24小时佩戴的。羊膜就是我们从胎盘上面取下来的哈。那它主要是它有一些生长的激素，然后可以促进上皮的生长。那它覆盖在上面之后，我们的上皮生长会比较快一点。有一些医院是有自备、自己制作，那部分是免费的。那另外市面上也有一些现成的，所以它是需要自费的。因为每个产品会不同，那它的价格会不一样，大小片不同也会不同。
角膜有分3层，一个就是上皮层，一个是中间的基质层，然后最下面是内皮层哈。那如果说是内皮细胞损坏的话哈，有一些先天性的失养症哈，那有一些是因为内皮细胞发炎哈造成，或者是因为手术造成的并发症哈，那会造成内皮细胞的功能不足，那会造成角膜水肿。这样哈，那这个是内皮细胞的问题的话，我们可以做内皮细胞的移植。圆锥角膜是基质层，也就是中间那一层的先天性的缺损，哈，因为它应该是那个胶原纤维它比较松弛，哈，所以它比较容易造成眼球突出。从青少年到30几岁的这过程，在发育的过程当中，那它的那个胶原纤维比较弱，所以它有可能会往前鼓，那会造成高度近视跟不规则散光、角膜突出。那这个是先天性的疾病。那这个最大的影响是它的视力，好，它会造成高度近视跟高度散光。那刚开始可以用软式的哈，那在不规则散光的时候可以用硬式的，那或者是说巩膜片来做圆锥角膜的矫正，好，主要是要让它视力可以看得清楚。在国外是有做那个胶原的那个雷射的治疗，但目前国内还没有通过，好，所以这个是可以预防它进行恶化的一个手术方法，好，那一般我们是这样。那如果像比较严重的急性角膜水肿的圆锥角膜的时候，那造成的不可逆的伤害，也就是说它在角膜的中间产生的水肿，然后产生的纤维化，所以它有影响视力，那这个部分才需要做眼角膜移植。那通常上皮受损，我们大概它会自己好，就不需要。那如果是基层角膜的中间的组织，透明的组织受伤的话，那它没有办法好的话，我们会有几个手术。第一个就是层状角膜移植，好，也就是说把受伤的地方切除下来，然后换上局部的层状的角膜来帮它修复，好。那但是如果说这个是在中间的话，有时候层状角膜移植它还会有一点点淡淡的疤痕。目前我们大概会用比较深层的角膜移植来让它恢复它的视力。好，深层就是把那个中层的组织切深一点点，只留下内皮细胞是病人自己的。如果说连内皮细胞都受伤的话，那我们可能要做全层的角膜移植。好，因为我们的角膜来源没有那么的充沛哈，如果在等待的过程当中，病况又很难控制，有时候我们会用层状来修补，或者是羊膜来修补。其实就是说，一片角膜它有基质层跟内皮层可以使用。好，如果说是内皮层受伤的话，我们只要置换内皮层就好了。那如果说是内皮层以上的基质角膜受伤的话，那我们可以换掉上面层的角膜。好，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角膜。其实我们看我们眼睛的时候是咖啡色、黑色的，对不对啊？其实它是透明的。好，那外国人是因为里面的红彩是蓝色，所以他会看到蓝色的眼球。我们移植的话，我们会在中间大概会把它切中间一个圆，大概8mm 左右。好，把它切开。全程的话就是把它切掉。好，然后再从捐赠者一样切比它稍微大0.5mm 大小的圆，然后再把它缝回去。这个就是我们会让病患在中间的地方透明，然后有中间大概8mm 左右的透明的角膜看出来。我们这个是上皮层、还有基质层跟内皮层，这样好。如果要做内皮细胞的移植的话，我们一样会在旁边这里做一个小伤口，那直接进去把那个内皮层刮掉，那个小伤口就把那个内皮层塞进去，好，然后再打个空气让它贴回去。这几年因为我们有国家眼库的成立，那我们的也有雀目，所以我们国内角膜捐赠的人口是越来越多，所以其实是也有到500例以上。以前等待的时间蛮长的，那现在渐渐的来源充足以后，等待的时间有缩短。角膜的捐赠都是免费的，国内角膜也是免费哈。那国外进口因为它要运送跟处理费，所以一个目前大概在5万块钱左右。那最近可能运费也有点上涨了，所以也许有到5万2以上。
眼角膜移植最怕的副作用就是一个排斥，一个感染，好，所以我们才会说要控制这2个。伤口的照顾是很重要的，好，另外就是说，因为我们用抗排斥药，所以它会有造成眼压高的问题，因此在眼压的控制也很重要。所以其实病人就是注意伤口，不要外伤，不要碰到不干净的水哈，那注意卫生习惯，让这个伤口恢复得很好。那当然刚开始的时候可能不能提重物太严重，那弯腰，那不要让眼睛受到碰撞，因为那个角膜移植的伤口它会很久才会好。全程角膜移植的话，它是用缝线来固定这个角膜，好，所以它的基本上比较脆弱，伤口会比较脆弱。如果你受到碰撞的话，就会破裂。我的有一个病人，大概已经移植了10年以上，就不小心被他的孙子踢到眼球，结果就破掉。那后来就没有办法恢复他的视力，是因为他视神经也受伤了，所以我们让他补回来之后，他没有恢复。另一位的话，就是水晶体跑掉，因为太严重了，他眼睛里面白内障之前有换过水晶体哈，然后连水晶体也跑掉了哈。那这一位的话，是我们把他水晶体再补回去，那角膜再复原之后，它有回来。但饮食的话，就是维他命 C 好，因为我们大概伤口啊、上皮啊都很需要这个维他命好。那视神经的话，就是大概是综合维他命 B 好。那视网膜的话，就是叶黄素。术后一定会嘛，因为我们做手术，它一定会肿胀。那肿胀可能就会用药物，然后控制，然后一段时间之后，它慢慢消肿。那视力也是会慢慢恢复。那等它伤口都好的话，然后角膜的弧度正常了之后，它才会比较好。那全程角膜移植因为有缝线的问题，它会造成不规则散光。那有时候要在1年以后拆线，慢慢把它调整散光，或者是说有时候也会需要眼镜的适度调整，它才能够恢复它的视力。角膜移植最常合并的就是跟那个白内障手术一起做，这样哈。那因为前面的手术，眼球前方的手术大概主要是这2个，角膜移植跟白内障这样。那青光眼的部分，我们会建议说分开做，因为它的伤口会比较不一样。